有些复杂性。那当你们中文的 agent 在帮客人买东西的时候，现在发现什么现象，他不知道怎么去贴 title。 那个夫妻中间啊，什么 joint tenant tenants 那些东西，我今天暂时不讲啊。我讲现在是对公司行号有关系的，因为现在很多你们中国人很多人，我要设立一个公司，我要设立一个什么东西，他懂不懂？他不懂。但是呢，他跑来问你，你懂不懂？你也不懂。然后你跑来问我，我懂一点点，我也不懂。为什么呢？先跟你们讲，这是律师跟会计师的事情。千万记得，所以他只要一讲这个事情的时候，说对，我会帮你。如果你需要介绍会计师、律师，或者你自己去找都可以的。这跟我的行业真的是无关，但是呢，我会协助你。他有什么问题什么，我可以帮你再把这个事情做好。我是你的一个 team 的中间的事情。但是呢，因为现在我知道中国来的可能，哎呀，我怕被人家盗，我不要人家知道我的资产，我一定要把我的那个买的东西放在公司里面或者什么。公司有很多不一样的公司，不一样的这个，我昨天在想这个怎么讲这个话哈，它这个结构跟这个架构不一样，它的税法跟它的真正法律里面定义又不一样，所以呢，第一 number one， 你第一不要建议人家用公司，这不是你的。如果他问到有公司有关的事情，你就让他去找你。CPA 或什么，但是我有碰到一个 agent 就问我，哎，这件事情怎么办？他说他要想要怕被人家告什么，他去放一个公司。我就说对，他就想到他没有说要放公司，我就建议他去放个公司。现在完了，他问我都不懂。我说你为什么要建议他放公司？他有说哎，我如果买房地产怕告爸什么，你叫他去找律师嘛，对不对？如果他说我买房地产，我可不可以有什么逃税的方式或者避税的方式，你要去找他的会计师嘛？不要建议人家做律师，因为呢，法律上跟税法上有很多的问题。你比如说，你做的 LLC， 在 LLC 每年要报税，他到后来每年花你几百块去报税，他就怪你了。我本来就报，还要再报个税。其实我也没什么那么大，开始觉得很紧张，我这个人嘛，这个一百万的房子，到后来也不过一百万的房子，还要去做公司，烦死了，每天回来还要报税，我的公司还要报税，我的公司还每天还要必须他的税一定要报，完了以后还会被罚钱，他被罚一次两次的话就怪了。千万不要建议他们怎么样去设立他自己的公司。一个人他只要想做的事情，他自然有专业人会去帮他，但不是我们，我们不是全职哈，不是全职，我们没有这个知识，也没有这个能力。但是呢，你去找黄老师来找我，我们有一堆律师可以介绍。因为我们在这边弄了三十几年，很多律师、很多会计师都可以去问，所以我们可以给你几个，自己去问他们，介绍给他们。但是这方面的那个建议千万不给，这是最大的问题。乱讲话之后，被告的就是你。我那天在 Gilead Caravan 一个 Pasadena 的中国 agent， 他好不容易拿到一个 person， 他去演讲，他去 pitch 的时候，因为他礼拜三要去 open house 给他们看嘛 ，Caravan。然后这个房子，他用英文讲，这房子那个70年代我盖的，可是这个 seller 很棒很棒，他 upgrade everything。我听到这个 everything 我就昏倒了，因为那个 board 他们每次 Caravan 都有录影的。你这个 everything 这一句讲出来 ，OK， 你这个 plumbing 有没有 upgrade？ 你的 pool 的 pump 有没有 upgrade？ 他说 everything upgrade， 你可以说 major upgrade。所以呢，他那个 everything 一出来，我就说他的 vocal 完蛋。他这句话讲了，真的是找麻烦，就是 fire 买进去以后 plumbing 坏掉，然后 home warranty 说我不修。我没有看到他的那个 MLMLS 的东西吧？如果他把 everything 写到里面，他就一定死了。以后的 plan 就是他付钱。讲话非常小心，因为什么我叫你不要去接人家？因为每一个字哈，在英文里面，两个同样意思的字，我们认为同样意思是到法律上完全不一样。所以呢，我常常讲，我越学的多，我越不高估我自己。啊，一定要有专家来帮你做这个事情。
了。在 title 上面哈，我现在给你们看一下有什么样的一种这个 entity， 它我们这边的人有一个字叫 entity， 你听到 entity 的人就知道说不是用私人的名字去 take title 的叫 entity 啊。那这个除了那个 sole ownership 啦 co-ownership 就是 community property 啦、tenants in common 之外，就是这个 corporation 啊，用 corporation 那个中文我就不是很会讲了，就用记英文好了，比较在美国嘛，用英文比较好。Corporation, partnership, trustee of a trust， 还有呢 limited liability LLC， 这四个里面其实分别很大。OK， 分别大呢，是因为它每一个公司有法律上有不同的效率，税法上有不同的效率。连我都不清楚，我都要去问问 CPA 说你们必须不这个东西千万不能讲。那你们的客人要问的时候呢，当他去见律师或者 CPA 的时候，他们就会问他你为什么要这样做，然后他就会讲我说他说哦，那你可能不应该做这个，要做别的，懂我意思？所以这东西是我们不了解的，你千万不要跟他讲。那在开头公司怎么想呢？我们现在呢，你记得一件事，你要用公司去买东西的时候，除非你是 all cash现款，银行不借钱给公司的，除非你是 Google 吧， I don't know， 大公司他怎么会让你借，普通的公司还是要私人来做，所以你公司借钱不太容易。 commercial 的 property 有的人是用公司进去他会借钱，可是现在每一个银行都要 guarantee 说你 personal 这公司人的本身要做 guarantor。 那普通的房子银行是不可以用任何公司去贷款，他一定要以私人名义去贷款，买了以后你再把它放到公司里面可以。所以呢，有一个人问我，我就不要人家知道我有 property。 我说那你先买了就上面，你再放到 corporation 没有意义啦。我这种人一查，我往后面一查我就知道这是谁啦。常常就是要告人家回来找我，那次帮我查一下他到底这个房子是他的，你查是公司的，他说谁冠给公司的，他的名字一定要在上面嘛，连谁签要冠到一个什么什么公司嘛，一看就知道了。所以他问我的事情，我就说你那你为什么放到公司，人家还是查得到啊。我们不要怪他们，因为我本来的时候文化背景法律都不一样，他有很多顾虑，他有很多担心，还是介绍给他专业。我们在开头本身来讲，你要做公司的时候，我们会看的。所以你如果是现款，你去说我要用一个 LLC Corporation Partnership， 没人管你。但是呢，产权会公司跟你讲，好，你的公司成立没有？第一件事，每个州不一样啊，跟你讲一个美国的一个基本的一个道理。为什么我们这个英文名字叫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虽然我们中文是叫美国，可是真正的意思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它这个国家是开始是50个州联合起来，所以叫中文叫什么联邦，对，联邦，所以有 federal 跟 state。 那在哪一个州就先要用哪一个州的法律。 okay， 我们在加州我们就要用加州的法律去看所有的这些东西。所以你任何的公司呢，你说你的公司是从别的州来这边的话，我们还要考虑两个州的法律，因为房子在加州，公司在德州，对不对？那我们第一要看的是什么？你的公司的章程跟这个州有没有 register， 然后有没有欠税 ？In good standing， 就是说你还是一个正常在运作的，没有欠税、没有欠他任何东西的一个，那才存在。你如果说三年没有报税，我就上次有一个 S 房，去年年底要 close 7个钥匙，结果没去查，他三年没有报税了，不能 close 啊。他是卖主，你要重新回到税，把税都清了，跟他把他的公司变成你 good standing， 你才可以 close escrow。 因为你的公司没有 good standing， 州都已经把你等于取消了，你就不存在了嘛。你不存在，你怎么可以卖你自己的房子？你的签名都不存在了，你不认同你的签名了嘛。所以州的法律最重要。所以呢，我们在这边有的 agent， 你们也知道，如果说你在这边要卖德州的房子，你不能去卖的，你要在那边找别人的跟你合作的，你只能拿 referral。 所以我有 agent 是考德州，不考老师考那个 Nevada 跟这里两个执照。州法律不一样，你拿了执照你不是全美国可以卖的。 OK， 所以呢
这个州的法律是最重要啊。因为虽然联邦比较大，可是因为你的 property 在这里的话，州的法律是最重要。我现在做的房地产 sales 一定是在加州嘛，对不对？所以我要看州的法律。我今天有人说佛罗里达有个东西要我帮他忙，我一定要找那边的人帮我忙，我们公司那边的人，因为我不知道那边的法律嘛，对不对？那个东西绝对不能在加州做，那边要在佛罗里达做。所以呢，第一个 number one thing 是什么？如果你今天人家给你 real estate， 比如 Tracy 人家说我你的好朋友说，哎，我爸妈要卖房子，考了执照，给你这个，你去签，我爸妈要卖。所以你一看他们是在 partnership， 你第一件就是问他，你的那个 agreement 在 partnership 的 paperwork 有没有在？先要把它拿到。他说我在 trust， 你的 trust 有没有在？因为你在签这个东西的时候，你可能连 listing 都不对。他爸妈你以为就签他爸名字，就是那个 partnership 里面还有一个 general partner 不是他爸妈，你那个 listing 就等于无效。所以你现在问他，你公司的章程在不在，谁可以带公司做决定，我要看。因为不止我要看 escrow 跟 title 以后也要看，用我们来做挡箭牌。好，这个很重要，我看过啊。一个人说我就是我可以做主，然后我兄弟姐妹这个公司是我们兄弟姐妹做主，结果呢隔壁卖贵了一点，他进 escrow 了，他不卖了，他的哥哥不愿意签了，他不，你帮他做了这么多，在 escrow 里面被 cancel 以外，他说我还要告，因为你的 paperwork 做的不对，你懂我意思。然后呢 buyer 的 agent 很生气啊，你现在不卖了，把你报到 MRMLS， 你这个你的那个 contract 是做不对，懂了哈？所以千万要小心，你要跟他讲拿他的章程，要看真的给你谁给签啊，这很重要。这第一个 law 就是加州的法律，加州注册的公司，加州的税跟方面他一定有，他没有说中间有没有付税，他就这个公司自动取消。这 in good standing， OK？ 还有 capacity， 就是我刚刚讲的，你的 signature 该谁签？我不知道啊，你也不知道，他写的是个 ABC LLC， 我怎么知道你谁该签？他的章程不给你，不给我，我们都不知道。然后他的 capacity 就是签你的人，他是可以在这个房地产里面，只是普通的作业在管，还是他可以卖或者不卖，那个里面会写。有的是呢，有几个股东，不是一股东签名算数的。他只能交房租啦、维修啦、小东西他去做主，等到真正买卖的时候，他一定要别人同意跟一起签字的。所以如果是 corporation， 我们会要 corporate resolution， 我们再开一次会，股东都要同意卖这个东西，然后谁来签字，还要 corporate 的章要盖上去。所以有的时候我被 agent 骂，那件事情你怎么这么麻烦？我以为交给你什么事都没有。我说不是，你交给我是以后没有法律的诉讼，可是就是因为我要做这个事情，以后才没有法律的诉讼。这观念要搞清楚。第一，我也是赚 commission， 你们东西不扣怎么没钱赚？所以呢，我跟你们在同一条船上，我想不想扣？当然想。我不让你扣的时候，一定有原因，就是我不要你跟我在法庭见面。你到法庭跟我们见面的话，输的都是你。我们公司太大了，公司的律师太棒，绝对不要冒这个险。你告产权公司很难告得起，有的是应该告。你告的时候，你 file claim， 你不是告你 file claim， 他会帮你出来解决事情，能解决的话。但是真正到法庭的话，公司大钱多嘛，然后公司就把我踢掉，你不能管。你有 conflict interest， 因为那是你个人，我再爱你，我都没办法帮你讲话。正常吧，因为我不是 legal department 的吧，他不会让我管吧，对不对？他在这诉讼进行的时候，他根本不会跟你讲任何事，我去问都没有用，对不对？好，所以这个 capacity 很重要，你一定要看到是谁可以签字。所以我们公司让你进 escrow 的时候，我们会去要，不管是 seller 跟 buyer， 我们都会要这些东西，然后我会要你们开会，有个 corporate resolution。股东都要开会，都要同意，我才敢去继续做下去哈。如果你想，如果你是一个公司的股东，就是那大股东把你卖掉，你都不知道，你会怎么想？因为很多人不会讲英文的，就在这边跟人家合作啊，然后请一个这边会英文的人帮他做啦，那也有很多骗子啊。就他前几句被卖掉，那个人跑了，怎么办？
那不告谁告谁啊？然后把 agent 一起告嘛，对不对？ escrow title agent broker 全告了，就这样哈。所以呢，而且呢，还有一个呢，我们要真正看的就是 self dealing。如果这个公司是 ABC LLC， 这公司的 corporate office 是 Nancy Chan， 就 Nancy Chan 把这个公司的那个签代公司签名转到我自己私人。self dealing， 我给我自己 profit， 我是给我自己好处，对不对？我把公司的权利给了我。所以呢，我们只要一看呢，因为我有经过一次那个还好的是那些货，哎呀，那股东都在中国这么麻烦，他这边的人我们就把他全部给他了，把公司解决掉给他，让他卖，现在就给他，然后现在就卖，我还是要你全部的东西，还是要你的 corporation， 还是要你的什么，这个就很可能是这样，很可能 H 都不想给，尤其是在马上要卖马上转名字的，我们最怕 something is wrong。而且你说三十年前我做这个时候是比较困难，中国连大使馆都没有，你叫谁去签呐、啊？或者香港那时候还要跑到那个到香港去签字做什么，对不对？那个而且邮件这么慢，对不对？你要寄邮件，要寄 original， 要寄好久的。现在交通那个讯息传得这么快，在中国哪里都找得到，你怎么会找不到？不要骗我找不到，我会有人说找不到他了，我说。他的哥哥说找不到弟弟，嘿，他就是不想麻烦，你就跟他说我找不到他，我们不 close， 乖乖找到，第二天就找到。有的 paperwork 也是，哎呀，他的东西不知道放哪里的，那么麻烦，那就只好等啊。那 agent 就当时不舒服说，那我叫他跟他的商人讲吧。我说不行，一定要找到，一定要看你的章程你才可以。第一天就找到了，就懒得找而已嘛，对不对？那有没有找出来是不能 close 的？你看，他不能卖这个东西，要五个股东都签名才能卖，那不是对，你的 paperwork 从头到尾重签，搞不好不卖了。你帮他做了，拿了 listing， 帮他做 staging， 还帮他垫了钱，对不对？我们 agent 常常去帮人家垫钱的，然后到后来不能卖，你的钱给谁要啊？我是白做了 paperwork， 没什么了不起。你是垫了一万块 stage， 那一个 stage 每个月算钱很贵啊，对不对？你要请个油漆工帮他全部油漆的，你想要这个 commission 啊很大，对不对？那个3%100万的我蛮好的啊，就帮他先垫的没关系啊，就少收一点的感觉，到后来就出了，然后你就不想做了。所以我跟那个 listing agent 讲，只要你一看到你的 seller 是 corporation 的话，你先叫他拿东西来，签名都先让他先签，后面还要改。而且我不要写，比如说我是 general partner， 如果 partnership 是 general partner， 我就会写 Nancy Chan general partner of 哒哒哒哒 partnership。所以我们在签字上面都要写这么多，就不只是签一个字就算。我在这个公司这个架构里面，我的。position， 我的 capacity， 我能做什么，我的 title 是什么，一定要写在上面。好， capacity 很重要。我刚讲到自己给自己的东西是我们一个大的红灯，我只要看到什么，哎，上个月是要是今天就变成私人了，我所有东西我要看，反而我更怀疑，不是我怀疑，我们公司会跟我掉，然后就变成我来跟你掉啊。Foreign execution， 如果呢这些人公司是在这里的，人不在这边，他们的签字签名各方面我们会给他非常详细，他要到美国领事馆去签，他怎么样签我们都会给他弄得好好的，最好是这边的人打好给他签。所以呢这个东西你们不要去，你们不能教他，就是一定要跟 escrow 跟 title 跟我们讲好，我们会给你，这个是他要签的，他该写什么东西都弄好再给他签。我就最近跟长隆 UA 我觉得很好笑，他是要做一个授权书，因为有一个哥哥在台湾要给弟弟当两个人的房子，哥哥也不能回来了，弟弟说要自己买房子，所以呢就哥哥给弟弟那个授权书卖，我都帮他打好了 email 过去呢，他说我自己找了一个 form 拿过来，这个 form 是不对，里面的那个法律的字眼都不对，他说
我也不会告你就用那个不能就不能，我说还是要用我给他的，因为他不了解法律，他觉得他做的事情是对的，其实不对。那领事馆根本不看你告大腿的，领事馆是看你这个人是帮你做东西，他根本不 care 帮大腿。我跟你讲一个例子，讲一个字，你懂吗？我要卖我的房子，那英文是写什么写 ？Sell， 对不对？如果我的 power attorney 只写一个字 ，I give Yuki Nancy Chen give Yuki as the attorney in fact to sell my house located 哒哒哒哒哒，这 power 你不能用。Sell 的字在法律上，你只可以帮他签一个 contract 跟 negotiation price， 其他所有的 document 都不能用。要拿钱，你要到 escrow 去塞他的权利，你没有一个权利。Sell 只是 negotiation price， 在法律的定义只是 negotiation 这个价钱而已，其他的事一概不能做。啊，所以 Power Attorney 在我们公司的网站上，所有的 document 都愿意有空上去看。打到网站以后，到那个 resource 上面有个 tab 叫 resource， 所以说打里有 forms and document。我可以去看看，看了以后你知道这个法律是非常复杂的。那你们的最重要的责任就是，因为外国来的客人，你们的buyer商不懂，他不懂呢，就变成说你自己要知道怎么样该去教他怎么做。哎，我常常做坏人，就说就是Nancy啦，他们公司要你的办法。啊，说那为什么只要他要？全部的公司都会要，不是我一个人。哎，这就是这边的法律，然后这个法律存在是保护大家。你知道美国为什么这么多人喜欢来拜访吗？因为诉讼比较少，比较安全，别的国家会被骗的机会比较大。那我们就要维护这个制度，这个制度搞得大家都可以赚钱，都可以累积财富，因为这个制度是健全的。所以你们要这个，所以我刚刚讲 manage 他们的 expectation 的意思就是说，你要让他们知道，你来美国为什么来，就是因为比较安全，很少被骗。因为它的法律制度是健全的，所以这个彩券公司跟你要这个时候也是保护大家。如果你今天来了美国，你不要照它的这个法律制度去做，你就把这个很好的制度，因为这个制度好你才来的国家把它变成不好，是不是？这个话讲了他都比较懂。你来美国，你带孩子来美国是为什么？安定，小孩子平安，没有那么多社会上的那个道德观念各方面都比中国好。那你来这边，你就应该按照这边，因为这个法律就是把这国家变成你想要来的一个国家嘛。那你为什么要跟他唱反调？要把这个好的东西打掉吗？那你不必来了，你就回中国去算了嘛。这句话我讲过，那个你瞪我，因为我帮 A 群讲，因为他把那个 A 群搞得昏倒，最后是我坐下来跟他签字的时候，我说这个制度是因为这个制度你才来的。那你现在不喜欢这个制度，那你干脆回中国去嘛，就随便你搞了嘛。他听了，他知道我是对的，他很不爽，就瞪了我一眼。It's OK， 但是我觉得你开始就跟他们讲，这边做房地产是有一些这些东西都不是困难，但是比较麻烦，因为这是法律保护到大家，所以这才是一个全世界的人都想来的国家，真的是这样子。这个你在 Arcadia 的路上哪有什么破破烂烂的？他的学校为什么好？就是大家税高啊，房子好啊，你才会来啊。你不会去到 Carson 去住吧？你不会到 Watts 去住 ，South Central 去住吧？对，所以呢，他们来的原因，你要让他知道，他来这边是为了什么？因为他来这边是因为这个国家好，我们必须维持这个国家的制度，这个国家才会继续好下去。你跟他这样讲呢，他就会懂了。好好的跟他讲了，当然不是我那么大声讲，跟他讲，我可以讲。所以坏人我来做，啊，我要 paperwork 的时候呢，如果你搞不定，你就跟我讲，我跟他们做吧。楼下有个律师，我也跟他讲过，他是一个 trust attorney， 他最近法律改的他不知道，所以明天我来跟他讲。OK， 所以呢，外国人公司在这边外国人要签名的时候，我们会给他很 detailed 的 instruction， 叫他去怎么做。而且呢，这个。在公司行号的这个法律架构里面，其实全世界 international 它有一个，他们开过一个会，这个会呢是联合国开的，好，它叫一个 convention， 叫 Hague Convention。这个 convention 就是让跟美国做生意的所有国家有金融事业发展的每一个要按照这个 convention 里面出来的条件做事。所以我叫他做的事情不是我叫的，是全世界跟美国做生意有公行。
行号来往是大家认同的一个法规，一个游戏规则，不是我特别的。 OK， 这个游戏规则是叫 Hague Convention， 在很久以前在联合国做的，叫 HAGUE， 所以全世界跟美国做生意有生意来往的都参加这个 convention， 所以不是说我们故意找他麻烦，但是 international 承认的一个做事的方法。好，那如果是 corporation 的话，我们一定要 certify the resolution， 一定要开会，还有呢要讲说，如果说 Nancy 的 corporation 是我可以签字的，你的开会的那个记录里面讲说，我们股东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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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股东谁的名字什么都承认，我们要给 Nancy 他的可以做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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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他有公司会要这个东西，那 Esther 就会跟你们讲啊，这个所以你们在看到要用公司买卖的人，就先要开始准备了。我那个客人一拿到的时候，那个新给我拿的东西还没卖掉，我们先把这个准备好，不要到进得去以后他什么都没有，然后那个 corporate officer 飞到哪里去度假了，我就很倒霉。我有一次就是啊，那个爸爸是最大的股东，他就是general partner， 他把那个 warehouse 卖掉了，他那个 agent 没跟他讲，他跟他妈妈去环游世界去了，在 cruise 里，你知道多难找吗？哇，后来大家疯了，因为巴尔说我的 warehouse 我要用，我的货都到了，我买的 warehouse 我的货在那个港口了，后来真是吵到，这就是我常跟认识的一点讲，你拿到 deal 的时候先跟我打个招呼，先叫你做就是，你都准备好就不要找你爸妈。对，那时候台湾的那个大哥，他有好大的 warehouse， 爸爸妈妈要退休买的，就爸爸去 vacation 去了，就哎好了，我现在就要管的。他卖掉以后就有钱，他们去 world travel around the world 很好。再大的公司呢就很讨厌了，如果有股票的，有 share 有 stock 的，那就更麻烦了，因为大公司我们所有的 share 要准备，那种大的东西的话，就是我建议他们找律师，让律师跟 ESO 跟我们做，那客人就比较安心，那律师会跟他的 CPA 拿所有的东西， agent 就不要管这个事。所以呢我有几个大的律师在做，都是律师在做，那我们都在跟律师聊，其实我跟 agent 没有话讲， agent 把东西带进来以后就不是他的事，其实是好的，因为太大了 agent 搞不懂，你的 shareholder 要把全部的 ship stock 要拿回来，没有 stock certificate，你要 surrender 的，要不然那 stock figure 在外面留，那可以卖的，那是一个 negotiable 的 commodity 的，那是有价值的一个 stock， 对不对？那你的全部要 surrender， 大的东西的话都是律师在做这件事。好，好，我们公司呢会看到什么东西，我们会紧张。就会觉得说有怀疑了，因为我们的 underwriter 我们在看 deal 的时候，第一就是我刚刚讲的，怎么忽然间公司的里面的人变了，或者公司的名字变了，然后呢怎么忽然间有几本来有五个人怎么少了一个人呢？好，这都是我觉得 something is wrong， 有没有骗的人？在美国也有骗子了，也是会骗人的，就我们就会开始就会问更多的问题，这是有 red flag。还有一个呢，就是说这公司在卖的时候怎么会有一个 officer 或一个 partner 去借钱，或者用这公司去贷款，或者把公司一个股份转给别人啊，那我们就开始觉得说 something is wrong， 那会不会有人这样做？有，他想要付税，他是 foreigner， 他就把他的股份给他儿子，也有这种可能，可是你就要 prove to me是个真正股东同意的，然后也是那个爸爸是不是外国人，他这边交税可能卖掉交税要交更多啊什么的，他就会担心说，那我就干脆我儿子是美国人拉去给他，但是 it's fine， 有的不是真正骗的，但是只要给我 evidence， 你的股东大大股东到同意他 I'm OK with that， 就多一层的 investigation 啊。对，还有我刚刚讲的就是任何的事，这个
公司里面任何的成员是不是美国人不在这边的话，那我们会更小心的去看。尤其现在你知道美林啊是美国银行的Bank America 的，你们如果跟美林有开户头的话，你会知道他现在不是公民不是银行，全部银行代表，他不做行程。Merrill Lynch 开始，你如果说你有一个 investment account， 有一个 retirement account， 就是不是银行，不是银行，全部要走，全部扣散，怕你要捞缺钱，怕洗钱，因为美林做的是大客人嘛，有 wealth management 嘛，所以我刚刚收到通知，因为我是美林，他是跟我们讲，他说，我说我是无所谓的，但他说他们做的是很大的 policy， 他们大部分的人，很多中国人现在都要转，都要把 account close 掉到，然后 OK。这是一个，他们来讲是他们美林觉得说，美林跟 Bank America 是同公司嘛，他觉得这个啊冒险太大了，不敢。忽然间呢，你这个 LLC 或者 partnership 又多了两个人进来，也是最近的，你卖的时候出来多了两个人，我们又觉得很奇怪。那还是要拿所有，就会给你要些 evidence， 我们就会比较小心看这个了。还有。我们中国人现在最大的一个问题是，我们的名字拼音跟写法常常会错。那这个 corporation 里面，我就看过一个，它不是用，就像你们是用中文名字来翻译拼音的，就会常常会出问题。那你的身份证上或者你的 passport 上有 initial， 有两个那个 middle name 的 initial， 可是你的 corporate paper 上没有，只写了，比如说就用 Nancy Chan 来哈 ，Nancy Chan。那中间呢，我如果真的应该有两个 initial 的，可是我的 corporate paper 里面没有，这是一个大的问题。所以你在做这个东西的时候，我也看过律师跟 CPA 做错事。OK， 后来 CPA 就要怎么样，到的 state， 到加州政府，再说 Nancy Chan also known as 哒哒哒哒哒，要多花几百块啦，或者上甚至要多花一千，你的客人就很气啊，开始就没有做对。后来出问题，啊，所以这些东西你必须要非常小心。而且呢，我今天不能跟你讲，再跟你讲有不同的那些啊 entity 啊，这些 entity 都很复杂。我是懂一点，可是它的法律税法又在改，那我又不是 CPA， 我就不太愿意去跟你们讲哪个最好。尤其你们，我都不敢讲，你们不要讲 LLC 好还是 corporation 好，是吧？ It's none of your business。我们不懂法律，不懂税，税的天天在改。啊，每次那个我的 CPA 说，哎呀，又多了一个本子，我今天晚上又要看一看了，要明天报税的时候我又不懂了。所以你看哈，有什么样的有 corporation 还有一些，它法律上或税法上特别的地方，每个人不一样，说不定适合你，不适合我。OK， 还有呢 limited liability company 就是 LLC， 它也有它。好处跟缺点，那我们没有资格讲，因为第一你不知道你客人的 situation， 他的 finance 你就没办法知道。另外呢 ，general partnership， 那 partnership 里面呢有很多不同的 partnership， partnership 里面有 limited partnership， 然后 limited liability partnership， 然后还有 limited partnership， 所以这些东西呢，每一个人不一样，他的 property， 他的自己的 income， 他自己的身份，我们不能帮他做决定。Okay， 尤其因为他在税方面会有很大很大的影响，法律上面保护他的产品也会有很大的，所以我们绝对这方面会影响。所以我们老板，我昨天跟他前两天跟他讲的时候，你千万不能跟他讲哪里比较好啊，你自己做的 LLC， 你不要跟他，我说我当然不会。而且呢，在做 partnership 啊。里面在很多的州，在加州，就算这个公司是三个男生的，他的 spouse 也要来自己，我就碰到那个男的就生气骂 agent， 那公司成立就没有他，为什么他要签？我老婆在中国，州的法律我们要按照州的法律来做 partnership， 一定要老婆签字。Alright， 所以很多事情做。我们不怕不懂，很多事情还是不懂，没有人不懂，就是少讲。Okay， 没问题，有没有什么事情要问别的 investing 的？有没有？
我讲的现在是公司的，有没有私人的那个 tenancy joint tenancy 有没有问题？这个我想问一下，我的那个 title 啊，就是关于婚前财产，也就是说像美国的那个婚前的那个财产，它是不是不管你什么条件下，只要一结婚，那个财产就变成共有的了？也就是说你结婚以后，你那个要卖房子，你非得要两个人签字，就是没有像中国一样。在加州绝对是这样，加州是 community property。加州呢，只要你结婚，不，你婚前婚后 ，OK， 对加州的法律 they don't care。只要你现在卖房子时候结婚的，就是两边都要签字。也就是说，就算他以前弃权，还是要付钱。就是 quick land 那个也要那个。原因是呢，你要再证明这是你婚前财产的时候，你看他登记的时候是婚前财产。可是呢，加州是一个最会诉讼的地方，那老婆不爽啊，你怎么卖掉不让我知道？他告的时候很容易告，为什么？这老婆有没有住这个房子？老婆有没有为这个房子花一点钱？他有没有去买过什么东西？买过这个肥皂做的？他只要花过一分钱，他就可以亏。那为什么呢？他有公司说，那你就让他过吗？告不了多少，他只要一告，我们律师费就几万。我不会为了3000块钱太多费去做去冒一个几万块的险吧？也就是没有婚前财产公证这一说，根本没有。我跟你讲很简单，我给你几个例子哈。Donald Trump， 他第一个 Ivana Trump 跟他离婚的时候，他们有赔到酒还是告啊？第二个 Marla Maples 一样告啊，你婚前财产多大的律师楼写的一样告。对，所以呢，人家跟我讲婚前财产、婚后财产，我刚刚才帮一个人介绍个律师把他打赢了。离婚，他们小女生不懂事，妈妈很有钱，全部的东西都是他妈妈给他钱买的，买了好多套，好他们 condo 什么都买了，都是帮他做的。结果那个老公呢，找了个女朋友。要跟他离婚，告他，只好叫他请律师啦、啊。他就给了他老公比较少的钱了，所以这个律师还是不错了，就没有分到很多了，至少保留了他。所以他们来打电话谢谢我，请我吃饭，那我这个律师非常厉害。可是我的意思就是说，谁都可以告，人家在你门口摔一跤都可以告。所以这个 title 来讲，在 title 公司我们的立场来讲又不一样哈、啊。你们是要赚钱的，因为每个人都要赚钱。title 公司不是神经病，我们也在赚钱呐、啊。OK， 那100万的 property， 你知道我们保险费收到吗？2600块。100万，我们公司才收2600块，而且我上次讲过，一次的产权保险是不像你的车子保险、你的那个健康保险、你的火的火险什么保险。你是每个月要付的，或者你一年付掉它也可以啊。可是你不付，你的车子就没保险嘛，你的健康保险、产权保险是你买了以后永远不要再付的，你住20年也不用再多付一毛钱啊。你的火险就要付啊，对不对？那我们会不会为了这个2600块钱去担一个这个50万的责任？你卖掉以后，他拿了100万走了，老婆告50万，我神经病啊！没有人做赔本生意的嘛。对不对？所以就会跟你要，你老婆要签字啊，那你就很生气啊。他以前真的生气，我就不做你生意而已嘛。我老板说不做嘛，对不对？最基本的条件，我们虽然是一个保险公司，跟保险公司也要赚钱啊。他不为了这2500块给你上法庭啊，对不对？那他一定可以告嘛。还有一个 Palomo。现在还不是 Malum 给 Palum， 他跟你结婚是真正有这个的，可是你住在一起都有这个权利啦。就是男女朋友，对，没有那个没有结婚住在一起到一段时间，你就有这个责任，他们互相就有这种权利了。那个这边有时间的限定吗？我不记得多少，可是律师根本不骗，他都说他前年生病，我照顾他3个月，就死得很惨。然后他家的窗帘都是我跟他订的。我买锅水都是我去花钱，他从来没还过我。你去搞得清吗？那律师这么多，律师比房地产 agent 还多，你觉得他不会 case to case？ 老师，不是有一个就是刚您举的这个例子，不是这个属于他妈妈给他买的婚前资产？没有婚前资产了，现在、啊、我的意思都没有。到他结了婚以后，他就有权利了。在加州没有婚前婚后，就是 community property。
the day you get married, you're committed, 就他的财产就知道。只要是他婚前属于他的那一部分，只要结了婚以后，这个只要他告，他就可以告啊，也可以要求啊，当然可以要求啊。这个人如果很烂，他不会要求吗？讲不清，肯定要求的。他哎，这个女的有七栋房子，这男的会不要求吗？可是都是人家妈妈给在婚前买的。这个男的是这种货吗？不是这种货，不会去交女朋友，不叫离婚了。他为什么不告你？总有中国以前台湾70年代流行一句话，我是台湾生的，我爸爸那时在越南做生意，我爸有一年我来在这初中高中我忘了，我爸有一年回台湾，回台湾就跟朋友聊天，回到家里我讲，我就听他讲，我爸说晚上，我什么晚上？台湾晚上，什么意思？他说台湾现在流行一句话，这个话，有什么话？我说台湾不是很好吗？80年代开始突飞猛进的时候的，他说。不吃白不吃，他这句话讲过，不吃白不吃，不贪白不贪，不拿白不拿，不玩白不玩。他这个话大人在讲，然后下一代在听，在第三代听，这个社会完蛋。OK， 所以我们做这个行业，像我做父母，我就对我自己的责任，我可以跟我爸爸很说，所以我就对我自己的责任非常了解，我绝对不可以做这种事情，教孩子教出来怎样。可是呢，这种事情，这个社会是怎么样？不拿白不拿，不偷不偷，他不告白不告，可能有律师退国，然后跟我分钱了，他现在又不要付他钱，就拿了几十万呢，还是拿了钱走了，只是少拿了很多。在美国又没有人通奸罪，台湾有通奸罪吗？台湾现在也开始，台湾可以要抓，要抓他要真废除了没有？还没有废除，想要废除他现在？这不应该废除。美国没有的是。哎，大陆也没有通奸罪，哪有通奸罪？大陆只要找黑社会去打你。对，找黑社会解决的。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哈，她是小女孩那时候结婚，他们就是两个孩子。Christina 呢，就因为她跟哥哥非常非常感情好，她到后来就是又吸毒又什么，就嫁了一个意大利什么老公，啊，结果离婚，她生了一个女儿就离婚了。他那个游轮，那个有个大的豪华的那个游艇，还是叫 Christina 嘛。他唯一的继承人就是他嘛，就他生了一个女儿，跟意大利人生的。他后来是在船上吸毒走了，就生了一个女儿，那个女儿才7岁那个时候，全部的家产他爸爸不能碰，因为他世界上唯一的亲人就是这个爸爸，爸爸已经在结婚了，这爸爸有义务要照顾他，要给他是要给他什么的，他的钱不能碰的，搞法上的法律大概10年才搞定，才可以去碰他的东西啊。他是不是他监护人？他唯一的亲人就是他爸爸，是监护人。可是财产就是一个7岁小孩的啊，他爸爸不能碰他任何东西，可他爸爸要养他，给他什么都要什么，可是不能碰他的钱。然后呢，这判下来以后，还是只能他拿多少钱，到18岁还是要全部给这女儿的。所以在财产上，你的小孩是没有权利，你是没有权利管他钱的。你吃喝拉撒都要你管，可是他的东西你不能碰。你知道还有这边美国很多人，我就是不给我儿子，要给我孙子，你要怎么样？你的儿子赶快去签字，不可以，就是不要给我儿子。所以呢，在财产上你是监护人，所以常常大陆的人，以前台湾的人都跟我吵个架。我是他吗？我知道你是他吗？可是你的签字没用，因为法律规定，怎么会这个样子？这法律太无情了，太没有道理了。跟台湾也一样啊。后来我就跟他讲，你们台湾兄弟姐妹，爸爸的遗产发下来的时候，兄弟姐妹都要同意的。你就三个儿子，三个男的同意的。对啊，女儿如果没有女儿，女儿要去告的，就没有啊。遗产应该是不是全部都应该分？偷情理啊，我有5个孩子，为什么不给5个孩子？对啊，所以这种东西，只要碰到钱就是麻烦。所以那个婚前婚后 doesn't matter， 看谁凶，看谁律师好 ，OK？ 孩子千万不要上台用。他最大的一个房子就别人，他最大的房子200万的房子。他老公就是看中的，他妈妈给他的，可是他的名字啊，他结婚了，房子上没有老公名字哦，全部都没有，所以在产权上，监护人的
父母是没有权利保护，就不要把小孩放上去。那个房产信托到底是个什么事？哦、oh, ，trust 啊，嗯，那是 family trust 有两种，一个是 revocable 跟 irrevocable。我有很好的律师，我下次给你请 Kevin 来跟你讲，他的讲座非常好，我介绍很多生意给他，台大法律系毕业，非常棒，他只做 trust 跟 probate。trust 是一个信托，我有一个信托，有一个是 revocable， 一个 irrevocable， 里面还可以有 sub trust， 那个就太复杂，我先跟你再讲这两个。revocable 就是说，我可以把我的房东西全部放在 trust 里面，为什么要做 trust？ 因为我的财产可能不止房子，我可能有股票。我可能有 401k， 我可能有我的首饰，有的什么 collection， 可能我有古董，我的东西全部可以放到那个 trust 里面。它的作用是，它的免税额比较大，所以如果这个在我死之前是没什么关系的，死之后我的免税额比较大。第二呢，你放到 trust 里面 ，trust 你写好，谁是继承人，怎么分我的财产，不要经过遗产认证法。你知道遗产认证法，你现在排一个 hearing 三个月。因为 court 不够 staff 太忙了，做 probate 的 judge 也很少。我问过 Catherine， 我说为什么这个 probate 弄了一年半两年还搞不好？他说你拿个 hearing 就三个月才拿排你一个这个第一个 hearing 才可以 present case， 然后再第二个 hearing， 第三个他一搞就一年，他最少一年半。所以呢 ，probate 是很花钱的，律师呢，律师不会算 charge 钱，因为 probate court 规定律师能收多少钱，你的 estate 的多少钱。他也不能少收你，因为法庭不希望他少收你，因为他是一个有法律制度下的一个东西。那你的 probate 呢？法庭认证的时候，全部的人都要通知你花的时间、你的钱。你法庭不是你上法庭不要付钱，你要付钱的，政府要赚你钱的。你这么一搞，搞了两年，然后呢，一半的钱给他，那个我大概三分之一钱都花光了。所以 trust 好处就是说，如果我死掉。我的 successor trustee 就是我弟弟，okay? 他可以帮我做主，所以是不会死的一个东西。就像那个 corporation 一样，它永远是一个单独的个体。我的财产全部放在那个个体里以后，我可以指定这个财产给任何一个人。对，那我的 trust 写得很早，那时候生三个孩子才十岁、八岁跟十岁、七岁跟四岁，我写的时候我写的是那个随便写，我死的时候啊，就是给我弟弟来做主。小孩子不到三十五岁，没有大学毕业，什么都不给。我写在里面了。那跟那个 corporation 也差不多，但是好像如果那外国人来买房的话，我们 corporation 没有免税额啊，死的时候没有免税额。然后我们为什么不建议客人做 trust？ 我很建议客人做 trust， 我非常认为说每一个人都应该有一个 trust。你知道还有一个东西就是说。你 trust 里面写的东西是我儿子都不知道，我有一个 401k 啊，我在公司打了这么多年工，我有一个退休金啊，我也可以放在里面啊，对不对？那还有，我如果真的有股东有什么的，我也可以放里面啊。所以到时候他是总结束的时候，那个免税额去掉以后再付税。OK， 如果我不死还是我在管，因为我是 trustee 嘛。可以自由支付里面的那个费用。对，如果我跟你讲一个是这个对刚才问的问题，婚前婚后财产有用。如果你要买一个房子，你可以买了以后马上放到你自己 separate 的 trust。听到啊？要问律师，但是我跟你讲，你所有你再开一个 account， 所有用 trust 开，你所有存的钱跟你老婆无关，从这个 account 付你所有的开支，你到时候他告你就告你。只要你们的钱有口 mingle， 就完了。那怎么样证明那个钱没有口 mingle？ 就是我的工资的钱，我全存在这个里面就行了，或者是我的。如果他有一天帮你买了菜，你怎么办？就是还是可以有问题，可是会比较好，因为你放到 trust。所以我有客人说要给小孩买房子，我说买了以后又你再去把它放到 trust， 以后你死的就是儿子的事，你就了结了嘛。就是买了以后再放到 trust 里面，然后是你儿子是 beneficiary， 他老婆就拿不到了嘛。对，因为 trust 你在管嘛，不是他的嘛。对，他就不能 claim 嘛。但是买了房子以后可以放在。对，所以我常常介绍生意给我这个律师，就是说他非常清楚他在做什么。我们不懂的东西他懂，你的客人要去跟他讲，他讲国语的，讲中文的多好。
这是很好的律师。他做了 trust 之后，比方说你指定你有个小孩三十岁，我可能这个房子就给他了。那等到他三十岁，他就给他。你死之前还是可以不给他，你到时候可以change your mind。是我过去之后，对，然后。我指定我的那个创始人是我儿子三十岁，我就把这个房子给他。如果他还不到三十岁，你就租出去钱，你要给他或者不给他，有人帮你管嘛。这东西这是一个 entity 就不会死的。是，我是不是够等到那个儿子三十岁了，他可以拿到这个房子，他还要交税吗？他。税是继续要。他不需要交了，可是他这个税已经在死的时候交了。我死的时候他就应该交税，所以我就有客人这样，他死了，他的东西是一个 trust， 他死了。他要交税，我叫他现在再做一个 appraisal， 对不对？他就知道他那时候交了多少税，这个小孩以后就知道说妈妈那时候交了什么税。就是这个东西就是要他，因为他还有 success from state， 那如果我死了，就是我弟弟来帮我卖的，对不对？所以这在美国的那种法律是比较健全的法律，而且美国有一个我觉得基本的观念哈，因为每一个国家有一个文化跟他的一个道德观念，才会形成这个法律。美国的道德法律呢，形成这个法律的道德基本概念呢，是一个非常人道的。你有没有看婚前财产为什么他可以告？因为他有做过什么事情嘛。要不然你怎么会跟他结婚？你自己活该娶了一个坏老公，你嫁了坏老公，对不对？可是我的意思，他是用人道方面、公平人道的方面来建立这个法律。OK， 但是因为他比较人道，所以有一些东西就会被人家利用。因为就说你变成说你在本身呢，你的知识越好，你认识的人越多，你越会去那，你就会保护到自己。那也就是说，如果你把这个房子做了一个 trust 给留给这小孩了，那么就是他即使在结婚以后，即使他结婚了以后，只要还在 trust， 他碰不到这个对方是碰不到。我跟你讲哈，我跟你讲了几个大家族 ，Getty，OK、okay, Rockefeller， 甘乃迪家族，知道他们都没钱的，他们全部的东西都在 trust 里面，他们每为什么叫 trust fund baby， 他们只能去拿生活费的，都是。美国大概有三个大律师楼专门做这些东西，都是非常有钱的家族做。给你的孩子叫自己打工的，他的 foundation 是给他一些钱用而已啊，其他都是放到那些那个 nonprofit 去的。所以他们呢，要拿钱是律师管这个串神自动给他们钱，你要多的时候还要去跟他申请的，他说行不行给你啊？当然他们是 charge 很大的 fee， 可是这个好处就是说他们钱不会被败掉。我们中国人讲不是不超过三代吗？人家可以超过五代。然后好处是你看他们的小孩子不好的就不好，好的孩子呢至少有钱去追逐我的梦想，做我该想做的事情，我还可以做很多 non-profit。 那个 Special Olympics 就是甘乃迪的那个一个那个妹妹做出来的，就是 Maria Shriver 的妈妈嘛，就是连州长那个他的妈妈做的那个 Special Olympics，残障那个是他妈妈做的，所以他们有很多钱，他的儿子就在帮他妈妈管这个东西，他拿薪水，可他做的事情是对他来讲他生命中有意义的事情。所以这个东西呢在美国其实一个根深蒂固的一个道德观念在很多国家没有。所以这个国家你知道为什么这个国家繁荣，这个国家的国运好，因为本身的人民很善良，所以有报应的，它不是建立在一个自私自利的一个思路下面。所以这国家虽然有坏事，政府虽然有很多问题，可是国家的人民还是 very lucky 的。因为大家都你看那个 Zuckerberg Facebook， 他捐多少钱呢、啊、他穿烂衣服烂车子开一个 Prius Honda， he doesn't care， 这是一个美国的精神。我女儿出来你看她会下腰都穿个烂牛仔裤，她在 Berkeley 念书她不 care， 他们同学每个都是这样子。你觉得你要给她买一个车，给她一个比方说金币吗？你还不给她 watch？因为我们那时候在香港住过，我对表这些东西我很注意的。我说妈给你这个表，哎，我忘了，我到时候会丢掉，我不知道放哪里。哎，我忘了，我说是10,000多的表 ，I don't care，I don't want it，don't give it to me， 对不对？这边的孩子，所以我很希望中国人把孩子带到这个国家来学，他真正这个一个人在这个社会上，在生命里面要做些什么事情，他以后会怎样快乐？我们的孩子没钱他都很快乐。他不会觉得说，哎呀，这个人看到他要拿我，我们小孩没有一个零头包的。我老大最近买了一个 Prada， 他跟他因为他在那个美国在 Capital Run 跟大陆在做生意，他买了一个 Prada，
他以前都不要，还背个破烂布包。NYU 毕业的，赚很多钱，那他就不听了。他到现在还开旧车。后来最近历史的一个凯奥兰，因为他说我历史对我来讲退税比较好，可是他真的不听了。他上次买的是个烂荒党。所以我觉得在这边的小孩子啊，他会真正活得比较潇洒，会比较快乐。所以我希望呢，你们，我今天跟你讲的是我自己一些人生，我看到我从我孩子身上学来的东西。那这个是其实蛮有价值的，因为他们会永远快乐，他们不会说我住的房子比人家小，我觉得我好丢脸。他们的自信心不是建立在这个上面，所以我觉得我蛮安心的。这是我希望的这个讲你的问题。我最后问一下这个 trust 的问题哈。那个对于普通的家庭来说，trust 的成本会很高吗？不会，你知道那个有一个陈清邦律师，他收的钱很少，可是我发觉他做的东西不好。然后呢，陈清邦就是陈清邦，他做了很多 trust， 他不专。然后到后来不是他在做，下面的人随便给你做。那 Catherine 呢，全部他自己做，而且他会跟你的客人坐下来聊，对不对？任何东西嘛，你今天去 Pavilion 买东西就比大华漂亮嘛，他的蔬菜水果就这个样，没有什么，就他的收费标准。他的收费表，他还蛮 reasonable， 因为他做中国人的生意，他也不会很贵，他不会比陈清邦贵。你推荐给我。对，我等下把那个资料发给王老师去公布一下啊。那他本身来讲是，因为我觉得做人啊，我介绍的人，我给你我最基本的，我为什么介绍给你？第一，他有道德观念；第二，他是专业；第三，他不会骗人欺负人。就是因为这是我的朋友，我交朋友这些人才是我的朋友。他是按照资产总额，他会给你一个 minimum， 然后他会因为不是资产总，今天他给你做一个 trust， 比如说他3000块，可是因为你发觉你有15个 property， 那他要做15个 paperwork 嘛，对不对？然后你还有2个 401k， 你还有一个什么 life insurance， 这个时候他会加钱上去。就是比如说他有一个基础的价格。对，你打2个，你说我只有一栋房子，我弄两一个 granting 弄就去弄上，简单嘛。那有10个，他是不是就要收费多一点？一样的道理，那我的就那是比较是每年交还是一次性？一次就交给他，不他做完就每年交，他每年就没有收费了。可是如果你的资产在变，你可以要跟他打电话再做一次 review， 因为东西会 review， 像你如果有证券有 stock， 你也要每年 review 一次嘛。那如果你觉得有必要，像有的人说，哎，我本来比如说我那时候做的时候3个孩子都生了，没事了，我又生一个怎么办？你是不是要改了？对不对？我本来要放我大弟弟做 trustee， 后来还好没放，我大弟后来癌症走了，我是必须要改一次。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事情会变，变的时候你必须跟他沟通。他只做 trustee 跟 probate， 在加州的是吧？资产如果不在加州的，不在加州他也帮你做，可是他可能要把那边的，他们都有，他们那个 bar association 都知道谁在做什么，他会跟那边人 consultation。我就做一个，就有一个人，还有一个 property 在 Georgia， 他也搞定了。这好的律师啊，他一定知道谁在哪里是专门，他们会 consult 的。我觉得如果说你客人呢、有这个需要，他把孩子放上去，我都建议不要。有一个人被告啊，孩子又玩那个运动的时候把人家打伤了，你房子在他上面，人家赔200万，不告你才告诉你。法院是可以把那个孩子的财产判出去的，是吗？当然可以呀、你不赔他就叫你卖房子啊，所以你就赔呀、他就赔了50万呢、他那个信托有一个就是多少以后才可以办这个信托，有没有这个金额限制？还是多少钱的资产都可以，只有一个房子都可以做。一个房子，你如果说一对夫妻只有一个房子，死了怎么办？你就到法庭认证了嘛，搞你儿子3年，花一堆钱，没有意义嘛。你在 trust 里面，你就有至少说好像两夫妻有300万还多少钱可以不要收税嘛。那个房子就变孩子的就没事啦，漂漂亮亮、干干净净走了，你为什么要再去花钱花律师费到法庭去法庭认证？啊，你。会不会有这种事？我就看过有一个哥哥的财产，弟弟来告，弟弟来 claim， 他的孩子要给孩子弟弟来 claim 了，
说我以前帮我哥哥做什么，他我借过他钱什么，到时候哥哥死了怎么办？这会不会就给他拖了？他也要一份，你所有的亲戚都可以来要。probate 是花钱花时间非常不好的一个东西，所以 trust 是很有用的，你有一个保证的权利。但是 trust 有很多人误会，很多中国人会说我可以避免诉讼，那么 LLC 才会比较好，所以这个东西不是我们讲的，所以他一定要跟律师讲才能搞清楚。我有一个客人，他问我都不用，他每一个都有的 LLC， 他每年报税时候问到，他家里每一个 limited liability LLC， 他每一个发表都是他哦，就放了一个 LLC， 这个 LLC 为什么？你这个 LLC limited liability LLC 就是说我跟你讲一个大概，如果在这边他的工人呢，就像上次说的那个温斗工人叫他来什么的哈，他只能告这个发表，他其他的就告不到，所以他每一个发表一个 LLC。这还是律师帮 SPA 给他做的，就不管他买了一个就放进去，懂了哈？慢慢学，很好玩哈。